没想到广东人最爱的蒜蓉蒸排骨竟然这么好吃。蒜末淋上热油，激发出香味，加两勺生抽，一勺蚝油，少许盐和白糖，搅拌均匀，淋在排骨上，再放入一勺淀粉，腌制10分钟，盘底铺上南瓜，摆上排骨，水开后大火蒸20分钟就可以开吃了。